SOHO 中国大变天。9月7日午间，在港交所上市的 SOHO 中国突然发布公告称，潘石屹已经辞去了董事会主席、提名委员会主席和 ESG 委员会主席的职务，以专注于支持艺术和慈善事业。潘张欣女士已经辞去了公司行政总裁职务，以专注于支持艺术和慈善事业。这则公告发布后，便在资本市场引发了热议，一度冲上热搜。市场的资金反应呢，也是异常的激烈。当日午后开盘 ，SOHO 中国股价直线飙升，盘中一度大涨超17%。截至收盘 ，SOHO 中国的股价涨幅仍超过11%，报1.51亿港元每股，总市值升至78.5亿港元。SOHO 中国在公告表示，潘石屹、潘张欣均已确认他们与董事会没有任何的分歧，也没有任何与辞任有关的事宜，需要提醒 SOHO 中国股东或香港联合交易所有限公司注意，潘和张将继续担任 SOHO 中国的执行董事。与此同时呢，独立非执行董事黄金生被任命为董事会非执行主席、提名委员会主席、 ESG 委员会主席，徐记、钱婷被任命为 SOHO 中国执行董事和联席 CEO。 这则公告意味着成立27年之久的 SOHO 中国迎来了最关键的转折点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被任命的徐记、钱婷均为 SOHO 中国元老级的人物。据公告显示，二人的任期自9月7日起为期3年，每年呢基本酬薪为人民币150万元，以及根据其表现拟定的花红和董事酬薪26.4万元每年。其实呢，潘石屹的跑路计划萌生已久，最早呢始于2019年，当时呢关于潘石屹计划出售 SOHO 中国的传闻闹得是沸沸扬扬，或许是迫于舆论的压力，抛售计划呢被迫的搁置。时隔3年后 ，SOHO 中国于2021年6月16日正式官宣，美国黑石集团已经向 SOHO 中国发出了全面收购要约。黑石集团呢，以出资236.58亿港元收购 SOHO 中国91%的股权。若交易完成，潘石屹家族将获得142.8亿港元的现金。要约收购公告发布后，直接引爆了 SOHO 中国的股价，短短半个月飙升了超95%，总市值一度突破了250亿港元。怎料这笔巨额的交易再遇波折。当年8月，收购方黑石集团收到市场监管总局签发的通知，根据中国反垄断法对要约方提交的申报正式立案审查。当年9月 SOHO 中国公告称要约收购案终止，潘石屹呢筹划数年的套现计划宣告失败， SOHO 中国股价亦一路的暴跌，累计跌幅呢近60%。有网络评论称，2021年或许是潘石屹从业30年来最水逆的一年。此后呢，潘石屹与 SOHO 中国渐渐地淡出了媒体视野。然而 SOHO 中国的水逆并未结束。2022年7月， SOHO 中国重大利空消息呢，其 CFO 李奎阳涉嫌内幕交易被调查，即利用已知的内幕消息在黑石收购 SOHO 中国案中的利用股票套现。随后呢， SOHO 中国紧急发布公告称，已知其首席财务官李奎阳涉嫌公司股票内幕交易，正在接受调查。公告进一步指出呢，董事及其他的高管均不知悉有关涉嫌内幕交易的情况，并未被调查。该事项呢，对集团的业务运转呢，并无重大的不利影响。据悉，2012年至今 ，SOHO 中国的营收规模一路的下行，由2012年的155亿元一路的降至了2021年的20亿元，净利润规模也随之下行，2021年甚至遭遇亏损。面对营收、净利润规模的持续萎缩，潘石屹开始抛售资产。据不完全统计，2014年至今 ，SOHO 中国已经累计出售近300亿元规模的物业资产。众所周知，新冠疫情对于自食物业收租金的生意模式几乎是毁灭性打击的。中国办公楼租赁市场呢持续的承压，截至2022年6月30日 ，SOHO 中国投资物业的平均出租率下降至约80%。另外，据 SOHO 中国最新披露的财报显示，2022年上半年 ，SOHO 中国的营收仅剩下了8.96亿元，归属于母公司净利润为1.91亿元，同比增长63%。目前 ，SOHO 中国仍然是北京、上海最大的办公楼开发商，开发总量达500万平方米。